這是潘蒲千為 LibriVox.org 所提供嘅錄音。唐詩300首卷1第18秋登蘭山記張五，作者萬浩然。北山白雲裏，隱者自怡月。相望似登高，心隨雁飛滅。愁因薄霧起，興是清秋發。時見歸村人，沙行渡頭歇。天邊樹若擠，江畔周如月。何當帶酒來，共醉重陽節。完啦。LibriVox 嘅錄音都係公眾所有嘅。